好热呀！卧室里开着风扇，因为这个风啊都是热风，这个风扇吹这个风。那个空调啊，那个老辛把那个遥控器给藏起来了，然后呢没法开。哎呀，那个午休啊睡不着觉，真的睡不着，越睡越热。你看这个头发，这个头发是我睡觉之前洗冲了澡了哈，我寻思还凉快，然后呢睡个午觉，结果呢这里面都是汗，这个脸上哈黏糊糊的，热的嘛，黏糊糊的，然后头发全贴了脸上。老辛在那个房间里关着门，会不会那个在他那个房间里偷开空调？过去看一看哈。你说大白天的这么热，他关着门，他肯定开空调啊！哎呀妈呀，老辛，你这多少度开空调？这么凉快，这个房间里，心真狠呀！老辛，你这个心够狠的你自己偷在这儿开空调，我们在那儿吹风扇。你那个心怎么那么狠？你是这鱼心，你是这心里容过意去，你是的。开空调还冷，你开风扇正好。不就你把你那个风扇给我，我给你换回来。来，咱俩人换卧室吧。我在这个卧室，你去我那个卧室来。盖着被子吹着空调啊，这是。来，起来，咱两人谈一谈来。我发现你这个人啊，心够狠的呀，啊！说我强势，我那个厉害，其实我这个人啊，心很软。你说你一个人在这里吹空调，也是浪费那些电；两个人吹空调，也是浪费这些电。你为什么不把孩子和我叫过来？你们也不说热，也没说热。我天天说热的跟啥似的，那个头发黏糊糊的，那个脸呀黏糊糊的，热的那汗滑滑的，你看不见啊？你睁着眼天天看啥呢你？啊？这是当初给我婆婆买的床单被罩哈，那个然后他们没有相中，我自己留下了，你看看多大气，你说。然后呢，我也没舍得用啊，直接给老辛用了。太大了，你看看。这个床单确实很大，因为老辛这个床是1.5米乘以2米的，这个床小，不适合放在这个床上。这个床单全都耷拉下来了，这边也是耷拉下来了，看一下朋友们，看一下，这儿耷拉的更厉害。这个床单被罩很大气啊，我一直没舍得用，然后呢给老辛用了。我们两个人不在一个房间哈，我在那个卧室，他在这个卧室。我在那个卧室里，这不是吹风扇，朋友们看起来，来个特写来，那小风扇还在那转着呢，那空调根本没有打开哈，根本没有打开。哎呀，我那个房间那个热气，一进去一股热气，我就发现你这个人心真狠呀你吹空调你就不能说老李啊，来这个房间吧，那个反正我一个人也是吹，两个人也是吹哈，用电费都是一样的，那个咱两人在一个房间还省电，是不是？你说我那个心里有啥感觉？我那个心激动的会激动成啥样？你颈椎不好，我怕冻了你。哎呀，也好啊。为了问你要这个遥控器，这个遥控器是这个房间的那个空调上的哈。为了问你要这个遥控器，我那个房间的，问你要了多少次了？你给我了，天天让我省电，你自己怎么不省电啊你？我这个空调省电，你那个能耗高。你这人怎么这么坏呀你？这天再热了我就给你。你怎么这么坏？你太坏了你！来，你起来让姐享受来，享受这个空调屋来，起来。就跟没见过空调似的。哦，我好久没用了。这个空调太凉了，不好。太凉了！你看这开多少度？你开了26度，哎呀妈呀！你开了26度，它当然凉了。顺便看一下我买这个床单被罩多大气哈！我把好的东西都留给老辛了。你在手机上看这个被罩是灰色的，其实它是个有点有点发绿那个颜色是。朋友们看一下，我把好的东西都留给老辛了，我自己用的都是破破烂烂。哎，你快拿过去，我也不愿意用，快拿过去。你看多大气啊！就是这个床单太长了，都耷拉地板上了。这个被罩太滑了，盖着还不好受，我是。如果婆婆要的话，你有这个份儿，你能盖上这么好的床单被罩？这个床单被罩你知道多少钱呀？哎呀妈呀！就是不吃不喝
端的这几些也舒服呀。哎，那你快端这几些吧。太舒服了，太凉爽了。啊，真是就是感觉那种什么的感觉，就是那种冰冰凉凉的感觉呀，太爽了。我这头发哈，本来我那头发全湿了，里面都是汗哈，现在让这个空调一吹啊，那个全都干了。你看看利利索索的，一根是一根的，你看多蓬松多厚。你老辛，你这个人真不是不记得。我不知道哎哈，朋友们，我呢在那房间里躺着吹风扇，我们家老二说，哎妈妈，爸爸的房间为啥关着门呢？我这寻思老辛肯定吹空调了，不然的话这么热的天他能关着门？不透风。我打开门一看，果然是在这个空调屋里。哎呀妈呀，太爽了，太舒服了。今天晚上咱俩人换房间哈，你不是说哎吹空调对颈椎不好吗？反正你也有颈椎病是不是？你在那个房间里有风扇，我在这个房间里吹空调，我和老二啊，咱俩人换好屋哈。孩子不行啊，孩子太冷了，睡觉了刚冻着。买的时候哈，朋友们，买的时候我是给我公公婆婆买的这个床单被罩啊，说了好几遍了，别说了哈。因为大，你们看着是放在那个2米乘以2米床上的，适合哈。一件事不说3、4遍，你谁愿意听？不是，我说这个床单被罩适合放在2米乘以2米3这个。那不废话吗？你看放他这个床上，你看看这个被罩也大了，你看看被罩大了的都大了到哪里去了？浪费呀！你用就是那啥，你就，哎呀，真大气！你看看这一套。看看这个被罩，这个被罩也是大了哈，朋友们，你看这个被子小了，被罩大了是吧？你看看被罩，你看宽了多少？还有这边这个被罩也是，这更多，大了这更多，你看被子在这个地方哈，被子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呢被罩是在被罩多出这么一块，因为这个床单被罩是不是放在这个床上用的？非常的大气，因为它那个揭开之后啊，是这个颜色呢。很大气的这个，可惜我们这个房间设计的太土了，应该放在那个洋气的卧室里哈，它就显得更大气，格外的。我发现两口子过日子也是斗智斗勇啊！你看看，就打个比方说我们家吧，你看就这样，是多么现实的一个例子呀！我在那吹风扇，他吹空调，一点人情味都没有啊！这个日子过的真是，你说再过 N 多年以后，我有个病有个灾的，如果靠老公，我看着还指望不上老辛，真的，他就长了一个会说的嘴。今天晚上的饭很简单，做点米饭。那天从饭店里打包的几个菜啊，一直没舍得吃，给孩子留着。老辛说孩子在饭店里吃的挺好的哈，一直也没舍得吃，放在冰箱里。今天把它拿出来再加热加热。好几个菜呀，有好几个菜，然后呢，再炒点菜，因为那些菜老辛不适合吃，重油重盐，就是比较重口味的。给老辛炒个鸡蛋吧，给老辛炒个鸡蛋，给孩子把那些菜加热加热啊。大人吃啥也行啊，就是孩子，特别是哈，就是孩子喜欢吃点可口的了哈，大人不吃也无所谓，真的。本来是寻思做米饭的，但是老辛那个胃不好，想喝小米粥，又做的小米粥，加热馒头，把那个剩菜啊加热加热。馒头少了，够了。晚上我不吃，孩子也就是2个人吃1个。我吃2个不够啊。你那个饭量那么大呀？2个馒头不够。不够，这个馒头太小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是吹空调吹的哈，饿哈。啊。真是佩服呀，那不佩服那是不行的呀。这么大的馒头2个不够啊，你说他怎么不够？你说3个，孩子两个孩子顶多吃1个。这是打包的剩菜，一直放冰箱里没舍得吃，然后拿出来，这些已经加热好了哈。我们家的房子这样拍的话很大，但是呢，实际啊它并不大，正好3碗饭哈。我这做饭这个还可以，不多不少。哎呀，别夸了，直接倒出来行了。太热了，不敢了。
哎呀妈呀！吃吧，丽丽尝咋样？还是那个味儿，没变味儿哈，时间长了也。赶紧吃吧，再放冰箱里就不太新鲜了。啊，我这也吃不动了。哎呀，做纯素饭的时候嫌纯素了，做肉做多了，哎，这又吃不动了，难讲究啊。人吧就这样，给他肉吃吧，他还想吃点素的；天天吃素，他还想吃肉。是哈，人就是比较善变，就是。我就尝着这个好吃，这个。为什么？是那个凉了，说实在的，凉好吃。凉了不好吃了，就是热的时候那好吃啊，热的时候。然后把它放烤箱里加热加热。是，凉了就坨了似的就。吃了几个馒头了，老钱？我吃完一个了，孩子他一点也不吃，你看看。哎，你全吃了吧？我吃3个。你全吃了吧？你不是不够吗？多吃点。这个猪蹄儿我一直没舍得吃，我看我们家老二他说他想吃，你吃这吧，猪蹄儿吧。我哪说我要吃了？你又不想吃了？你那天不是说喜欢吃吗？哦。现在又不想吃了？想。不想吃的话留着明天我吃。好东西啊，好东西它怎么也好吃，清水煮它也好吃。这个这些菜都好几千，真的，全是剩的。那个炒菜也是剩的。咱家现在我不知道咋回事，肚子都小了，胃小了，吃东西都吃少了，是不是与夏天有关？肚子有油水了。我感觉都是天气热了，吃不进去。夏天消化的糖分比较多，所以吃的也多。刚才我又出去买了点东西，所以呢，把那个家居服换了哈。出门要有个出门的样，我看有很多朋友都穿着家居服出门，你说穿家居服出门它合适吗？实在那个形象不行，是不是？别看老李哈天天邋里邋遢的，但是出门要有个出门啊，绝对把自己打扮的光鲜亮丽的，穿上家里最洋气的衣服，体体面面的，是不是老聂？体体面面的还不如人家穿家居服呢。啥？吃吧。说我体体面面的，还不如人家穿家居服的。这几个菜我还是不吃了，还是给孩子留着，等着孩子一点都不愿意吃了，我再清理清理。你把这个清理出来吧。那个菜我就不吃了。你看，我们家孩子喜欢吃那个肉，人家做那个肉好吃，吃吧。人家炒那个肉味儿，放的大料炒，你寻思它能不好吃吗？给你大料，你炒不出那个味儿。我就看有的朋友哈，就是我们那个这个周围哈，就穿着家居服出门就出门，一点都不注意形象。我是每次出门就把家里最洋气的穿上。这个今天晚上还吃不上，我看透了，等明天还要吃，好几天了都。再吃，等着放烤箱里加热热。吃吧，多吃点。平时妈妈做饭不行啊，你看看这些好菜啊，这些好菜多吃点。我做饭不好吃，没办法。好了吧，朋友们啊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啊。老辛今天晚上写一份检讨书哈，那个自己偷偷开空调，还不让我们开空调，必须要让他好好写一份检讨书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啊，给朋友们再见嘛，拜拜。